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 NC 小叶。今天要来跟大家谈谈《战地风云6》第一季更新后续的一些相关内容，还有体验心得。没有错，这次受到 EA 的邀请，我提前去体验了一下第一季后续的更新内容以及一些功能性物品，所以等一下就来跟大家谈谈我的感想还有想法，以及大家可以玩到什么样的东西吧。好，那老样子，在正式进影片之前，先来一小段工商服务时间。LEGO Fast 是一款不论平台、不论区域，任何人都可以轻松使用的游戏加速器。不仅支援的游戏众多，在各平台上面有超过2000多款的游戏可以供各位选择。LEGO Fast 更透过自家的全球伺服器与节点，不单单减少不必要的传输绕道，减少延迟，更可以让最重要的游戏风暴顺畅收发。不管你是 PS、Xbox、PC 或者是行动装置，LEGO Fast 都可以帮助你在团战爬分时拥有更稳定也更顺畅的游戏体验。那除了上面提到的基本功能， LEGO Fast 加速器也分别为了不同的游戏建置了许多不同的小工具。以即将上市的 Battlefield 6 BF6 来说， LEGO Fast 不只内建了安全启动 TPM 2.0 的检测与快速启用辅助，还有之前游戏测试时许多玩家因为电脑的设定不全而可能遭遇到的 Interception 反作弊等错误问题的快速修复工具。而对于想要在特定区域游玩的玩家，地理过滤器工具更可以让你轻松将自己的配对区域限定在期望的地区，让你不管是想跟美国、英国甚至是住在南极的朋友都可以轻松无负担的配对游玩。其他还有更多更方便有用的小工具随时支持着大家的游戏体验，现在就透过我的连结下载 LEGO Fast 来体验最流畅且最精彩的游戏体验吧。 LEGO Fast 也会在游戏上市时同步支援 Battlefield 6的连线最佳化，各位如果在尝试过后觉得不错，也可以在购买会籍时输入我的专属折扣码 NC， 这样就可以再额外获得7折的优惠哦。好了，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回到正片时间。好，那么就直接来看我们第一季将要有的内容。相信这张图大家应该看过不陌生啊，因为这蛮早之前就发出来的。这一次《战地风云6》第一季将会分成3个部分去做更新。第一部分的叛变行动会在10月28日推出，第二部分的加州反抗呢，则会在11月18日，而最后的冬季攻势会在12月9日。这一次我们抢先体验到的东西有10月28日，就最近这一次更新的所有的内容。加上第二次加州反抗更新的地图以及破坏现实模式这几个，那下面这些武器我印象中是没有看到啦，对，就没有这些东西，所以等一下就我有体验的东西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啦。那首先来讲的就是第一张地图布莱克威尔原野，大家可以看到这张图，或是后面背景在放的这个影片，这张图就是炼油厂啊，非常大的一张地图。整体来说，整个地图的环境我觉得比较空一点，虽然有不少的山丘或者是就是高低地图差，但是整体玩起来我自己是觉得缺乏一些掩体之类的东西。我自己当下的感觉是这样，因为我们其实也没有玩很久，一下下而已。我自己对这个地图的体验是很大很宽，然后有很多没有障碍物的地方，可能大家要多备一点，不只是掩体或是烟雾弹去玩才会比较好。但是整体地图的氛围跟色调我其实还蛮喜欢的。它的时间点比较像是设在夕阳，就是下午午后快要晚上的时候，所以整个地图的色调偏金黄色，然后再加上时不时场景里面会有的爆炸或者是坦克的飞弹、飞机的飞弹之类的，有一种马上就要大火燎原、引发森林大火的那种感觉。个人觉得氛围还是蛮到位的。就是如果你不喜欢太空的大地图的话，这张图可能会稍稍有点难受一点点。接下来讲攻击点这个模式啊，这个模式4v4的小图模式，然后这个模式是不能复活的，就只有一条命啊，它是回合制的。两边的队伍呢是要想办法拼，把对方全部杀掉，或者是把中间的区域占领下来，就可以赢得一个回合。然后谁先拿到6分谁就赢。那这个模式有一个特别的地方需要跟大家提一下，因为它是不能复活的，所以玩家必须抢在其他队友倒地死亡之前，想办法把他救起来，用电击器或者是插针。然后有一个特殊的东西可以在这个模式里面使用，就是倒地的队友是可以移动的，就像在单人剧情里面一样，你倒在地上是可以用你的屁股在地上缓慢的移动，把你自己移到掩体后面或是比较好救的位置，让队友去救你，这样子这是一个它有特殊的一点设计还有功能性上面比较不一样的模式。那这个模式目前我还没有太多心得可以分享，因为在测试阶段的时候排不太到这个模式，一直排到别的模式啊，一直没有排到攻击点，唯一排到了一场超级爆品，所以也不知道在玩什么，就连到那个澳洲的伺服器去啦。我们跟澳洲、亚洲跟澳洲是跟同一区测试的，就比较没有玩到太多。对，但是这个模式整体来说比较战术性一点，因为你要说它节奏快吗？其实好像也没有，毕竟只有一条命。
所以有一些玩家的玩法就是比较蹲着打，或者是加一些比较刁钻的枪线，对，但是又被打一下又马上就死掉了。不过我当时玩的时候170ping，所以不太好讲啊。对，但是这个模式应该挺有意思的啦。对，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之后28号更新也可以去试一下。不过就是4打4的规模比较小，地图也很小。在这讲新的载具啊，这个 APC Mark II 啊，这个地面载具，它是一个可以乘坐4人的装甲运兵车，有2个炮手可以用，还有2个乘客的侧炮手。对啊，就是一个载具啊，其实还蛮硬的，比起那个只有一个机枪的那个小车要硬一些，但它就是一个不一样的载具啊，我觉得没什么好讲的。OK， 接下来就要讲到枪啦，第1季更新的新枪，第一把是 SOR 300C 卡宾步枪。这把枪就是短型的 Scar 啊，它不是用 5.56 的子弹，它是用.300 Blackout 弹药。那我整体用起来呢还不错，对，但是就是它的弹速很慢。那我整体用起来的感觉，它其实还蛮不错的，我觉得应该蛮多人会喜欢这把卡宾步枪。但是它的射速比较低一点，然后弹速比较低一点，所以基本上打中近距离会比较好一些。但就你不会想要跟冲锋枪贴太近啊，对，所以就是属于战斗节奏跟距离比较局限的一把卡宾步枪。不过整体操纵起来的手感还蛮不错的。然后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这把枪也可以装冲锋枪族特有的那个冲刺开火的手挡，这把卡宾步枪也是可以装的，所以大家到时候可以期待一下。再下来 Mini Fix 狙击步枪，那狙击步枪我自己是没有体验太多啦，对，因为它就有狙击步枪。手感上比较轻一点，就不是重狙，对，但打头就一发死，狙击步枪就比较没什么好讲的，大家可以去玩。再下来 GH222 配枪，这把手枪啊，官网的叙述是说大容量、高射速、低伤害的手枪，对，但实际上我在打的时候好像也没有觉得它射速有快到哪里去。然后它有一个蛮奇怪的向右上的后坐力，对，这把 GGH22 的手枪有一个蛮奇怪的向右上的后坐力，如果你一开始打可能会有点不习惯，大家要注意一下。那此外呢，还有导轨护片跟 LPVO 瞄具啊，那瞄具就是一个多功能瞄具。那这个导轨护片呢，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这个东西是让你拔枪比较快，就换枪比较快，是这个导轨护片的功能。好，那到这边为止呢，是10月28号，也就是最近一次的更新，大家会体验到的内容。接下来讲一下11月18的这个另外一张新图啊。那这张新图叫做伊斯特伍德，是一个坐落在美国西海岸南加州的一张地图。那这张地图的氛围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它是有点像在一个富贵的富人社区里面交战，所以你随时可以看到一些豪宅啊，或者是网球场啊、高尔夫球场啊这些东西，就在各式的休憩游乐区域，有点像度假村的那种地方展开战斗这样子。所以随着各个坦克、飞机轰炸，你就可以看到原本很繁华的这个度假村，慢慢的被战火吞噬。我自己也是觉得这张图的氛围很不错。色调呢也跟上一张图不一样，这张图比较偏绿意盎然、鸟语花香、阳光明媚的那一种感觉，所以2张图在视觉上面可以给你完全不同的感受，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这2个图更新的时候会带来一样的视觉疲劳问题。那这张图它也是偏比较大型的图，不过它有1分为2啊，可能取决于从哪边看，对，但是它有一半是比较多一点掩体，就比较多房子密集的地方，那另外一区呢就比较空旷一点，也都是有山丘林线那样子啊，对，但是就整片都光秃秃的，没什么地方可以躲。如果你没有烟雾弹，没有部署式掩护，遇到坦克啊或者装甲运兵车，你就准备落塞了。接下来讲一下新的这个破坏模式，10月18号要登场的这个东西就比较有意思一点，它是8打8的模式，然后是2边分别作为进攻方进行。那进攻方那一边呢，要冲到别人家里面，把人家的物资全部破坏，就可能有些箱子啊或什么东西，你要把它打坏。然后这个模式是比2队谁破坏的东西多，或是全部破坏的时间谁比较短这样子。那这个模式我个人是觉得相当有意思啊，因为你需要结合场景破坏。比如说火箭筒、大锤把房子开出各种不同的枪线跟洞，来创造一些更好或是更有效率的枪线来去破坏你那些任务目标。当然啦，这个也是很吃队友的模式，如果你队友都不知道在干嘛或是没杀到人的话，就也不用想攻进去，就比分可能会差很多的那种模式。不过我个人觉得是比起另外一个攻击点，就10月28号要上市的那个模式，这个模式我个人是觉得再更有意思一点，比较有结合到那个场景破坏的感觉啊。好，那到这边为止，差不多是这一次我有抢先体验到的内容啦。后续的东西就比较没有办法去亲手摸到，包含官方也没有跟我们讲说12月9号的冬季攻势会有什么样的内容啊？直到这帝国州会被冰封锁定起来，看起来好像很猛，就是可能场景会换一下，但不知道它的现实活动是什么啦。目前我们可以体验到的就是这些东西。好，那最后简单的讲一下我目前对于现在我玩到《战地风云6》第1季 Playtest 内容的一些想法跟看法吧。
就我个人来说，我觉得虽然它更新的内容该有的都有，就是有地图模式、枪支、配件、载具，感觉好像可以包括的东西都包括进去了，对。但是整体来说，感觉更新的内容还是有一点点偏少。我自己是认为这可能是涵盖性的问题。什么意思呢？就好比说，如果你平常只打狙的话，对你来说，你的更新的项目可能没有上面讲的这些东西那么多，就可能只有狙击枪，然后多一张新图给你狙。那如果你平常只打冲锋或是步战的话，那可能对你来说新东西就是多一把卡宾枪。那如果平常只玩载具的话，这一次的步兵突击载具可能也不会取代主战坦克或者是战斗机直升机在你心目中的位置了。我自己是觉得是这样，就它涵盖的面向很多。对，但是每一个面向都只有一点点，所以可能作为一个季度性的更新，某方面来说会让人家觉得内容可能有点不足。不过考虑到它的季度更新是每10天、20天就放一次更新，其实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啦。搞不好它12月9号冬季攻势结束之后，过没多久又马上第2季了，也不好说。那可能也跟目前《战地风云6》首发的内容比较少一点有关系，就首发只有9张图嘛，还有一些是超级小图。所以难免后续更新加入地图的时候，会让人家觉得有一点点还不够多啊，就希望可以多一点地图，不要那么少张这样子。不过当然那是我自己目前的看法，不知道各位在听过这些心得跟想法，还有看过实际游玩影片之后，对于即将到来的第1季更新有怎么样的想法跟看法，也不妨在下方留言区留言，跟大家一同讨论，以及让我知道。好了，那么这部影片就差不多先到这边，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吧，拜拜，拜拜。